非常感谢大家的热情的掌声，感谢你们。接下来我们组合为大家演奏一曲我们组合的原创歌曲《胡德希勒》，带给你们一首呼麦曲《胡德希勒》，带给你们。Sim.
谢大家。接下来一首我们蒙古族民歌《春天》，带给大家。祝大家度过一个美好的晚间时光，谢谢。 Saya